愛到深處，不必言語，一個眼神便已足夠。親愛的，我總覺得我們之間有一種奇妙的默契。有時候我還沒開口，你就知道我想說什麼；有時候你只是輕輕嘆息，我就懂你心裏的疲憊。這不是巧合，而是心愛賦予我們的靈犀。我常常想，這世上最浪漫的事，不是轟轟烈烈的告白，而是靜默無聲的懂得。你皺眉頭時，我知道你在煩惱什麼；你微笑時，我明白你為何歡喜。我們之間不需要太多解釋，有時候我只是看住你，就能感受到你的情緒。你的快樂像陽光照進我心裏，你的憂傷像細雨落在我心上。有人說，真正的愛情是靈魂的共鳴，我想我們就是如此。你懂我的沉默，我懂你的言幼子；你懂我的倔強，我懂你的柔軟。我們像兩棵並肩生長的樹，根在地下相連，枝葉在風中相觸，不需要刻意靠近，卻早已融為一體。有時候我們同時說出同一句話，然後相視一笑，那種默契比任何甜言蜜語都動人。深愛一個人，就是連呼吸都帶住他的氣息。你的習慣成了我的習慣，你的喜好成了我的喜好，不知不覺中，我們已經活成了彼此的樣子。這不是失去自我，而是愛到深處的自然交融。你是我心上的烙印，我是你眼中的星光。我們之間早已超越了語言，一個眼神勝過千言萬語，一個擁抱抵過漫長等待。因為深愛，所以心有靈犀。這不是奇，而是愛的必然。親愛的，餘生很長，但我知道，無論何時，你都會懂我，就像我永遠懂你一樣。